忙过来了。哎，太多这种格纹条纹，我就是爱每天穿一样的，四天穿一样的。那没有，是不是？还有裤子都落灰了，我们彩排的时候你再这样过来。没有，呸，一秒出用。我没有一点你的味道，我就苏醒过来我就来了。吃了两口饭，活着就行。今天的开场舞蹈，你们开心吗？看得过瘾吗？你看一看，今天的感觉爽炸了。今天虽然是我的首场唱会，可是呢，我这样叫演唱会的规则在准备哦。我先介绍啊，我还特意邀请了一位身高一米八、腿长一米二、风流倜傥、英姿飒爽、迷倒万千人的国内知名主持人。你美，他在说话。坐坐，你明明坐坐的那种。好，OK。我是因为我爸妈才知道这个。家里真有一个男的。你不要财，不财白不财，要不然财了没白财。一下就被我拆开，他说怎么办？
然后我说我不对劲。我不知道歪理，我就谢谢你过来帮我。谢啥呀？这个朋友买个包不就完了吗？我知道，这是你亲自去的，因为他那天逛街的时候，我那天在录节目，我就说那就他问我，他说我最近有没有什么喜欢的包，觉得哪个包好看，他是这么说的，我说有诈，我是不会告诉你我喜欢那个包的。你期待啊。你最爱的粉丝，粉丝跟我一样，最爱的粉，我是少女，我很搭，好搭，我走了，上班去了。哇，好治愈哦，不是，你知道，你在活在，不是，那我当你的女神，宋江哥，宋江哥，大哥女人真好。杜老师啊，你有人要你的那个蛋糕。我太客气了，真的。以后你还有什么就是要我主持的吗？我看他在玩手机，然后就跟他说话，但他不理我，我非常的匪夷所思。是我有什么做的不好的地方吗？然后我凑近的看了一下，发现他睡着了，好吧。